台东大武山区风强雨骤，雨势一波接着一波。绿色隧道南端也已经出现部分积水，汽车开过去全都溅起水花。杜苏芮台风已经逼近。过去这一段时间，由于台风在吕宋岛北部打转的现象，强度呢有稍微减弱，暴风半径也由原本的300公里稍稍减小到280公里。杜苏芮台风缓步北转，在海上重整结构。前一晚各国预测路径分为2派，但26号早上转趋一致，都是从巴士海峡移动，登陆机会小，但外围环流雨带依旧猛烈。那预计在明天，台风是逐渐的来到了台湾的西南方。那接下来的话，包括中南部以及澎湖跟金门，预计会在今天的稍后陆续纳入陆上警戒区。杜苏芮台风26和27号最接近台湾，从12小时电量降水预报来看，除了中部以北会有间歇性雨势外，东部南部雨势都会偏大，全部都是紫爆，甚至有超过200毫米雨量，持续到28号周五，雨势才会趋缓。暴风圈进入巴士海峡近海，全台严防致灾。